好，我是刚刚从青岛回来的雨萌萌。你这个花一戴，是不是就有海边的感觉了？我知道有些小姐妹们跟我一样，就是去海边的话不太好意思穿比较暴露的衣服，而且也不下水嘛，所以我们今天的显瘦穿搭呢是分为2部分的。第一部分的话呢是适合在海边拍照的一些小裙子，那第2部分的话呢就是泳衣，就是超可爱的泳衣。那我都说了是显瘦穿搭，就说明我不瘦，我是胖的，只是这些泳衣呢相对于我的身材来说是比较显瘦的，所以你们不用再告诉我很胖了。这期视频真的很实用，如果你不打算去海边没关系，泳衣你可以存着，因为到大学你去上游泳课的时候，你穿上你就是游泳池里面最靓的仔。那除了小裙子和泳衣的话呢，我还会分享一些在海边如何换衣服的小技巧，以及说每套衣服拍照搭配用的小道具，还有加分项，真的很良心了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就直接看去吧。第一条小裙子呢，就是我身上穿的这件黄色的，胸下面就是腰线，所以会把你的肚子什么的全部给遮掉。第二是袖子上有一些小褶皱，能把你遮的肉呢也遮掉一些。它的后面呢是这样的，露的不是很多，小裙摆也是蓬蓬的那种，当当当当，面料有一点点弹性，是黄白小格子的。你们看到发饰的重要性了吗？如果去海边拍照的话，一定要戴上这样的鸡蛋花，再戴一个小帽子啊，一看就是在度假的人。那如果你们还是觉得这一件比较露的话呢，别担心，你也可以选择这一套比较小清新、比较田园可爱的小裙子。这个的话，你就可以配一个可爱的小发卡，再配一个比较立挺的帽子。如果拍照的话，你可以戴一个红色的小墨镜儿。这个，或者是这个更可爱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等，都是很好看的。我还买了西瓜糖，就这样拍照的话也很可爱，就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舍不得撕开，我现在不吃，我减肥呢。西瓜糖也是非常漂亮，我给你们展示一下衣服。这一条呢就是比较的长，材质的话比较偏棉麻的那种，我觉得拍照是真的非常好看。你也可以背这个胡萝卜小发卡，我觉得也特别可爱。但说实在的，我觉得去海边拍照的话，穿这个有点普通，有点可惜了。我们再接着看下一套，是不是一下子就是青春活力无限？这一套是我最近发现的特别显瘦的一个穿搭，而且穿上去之后就给人一种很夏天、很凉爽的感觉。去海边或者是居家都可以穿。发饰的话，我觉得戴这样彩色毛线的小花朵就可以啦。哦，我的发际线，等一下，这个彩色的毛线发卡真的是太可爱了，对不对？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全身的效果，它这里是有个车绳可以拉紧的，就显得你更瘦了。我的肚子其实肉全部在这里，这一块就是其实蛮瘦的，就可以露出来。就以前的时候我不太敢穿短的那种上衣，但我现在发现你只要搭配一条高腰的短裤，就真的显得你的身材比例会非常好。不对，也不是非常好吧，就是比以前你的原本的身材看起来要好一点。推荐。接下来就是我们超可爱的泳衣环节，如果你期待的话，就在弹幕上扣1。这是第一套，这一套呢是我买的3条泳衣里面，比较保守的，也比较适合学生党。先把发饰给换一下。这套的话，你可以搭配这样的一个草莓发卡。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全身，里面的话呢是有安全裤的，长度的话呢我觉得也非常 OK， 其实不是非常短的，它的后面非常的漂亮。就这个小泳裙给我的感觉就是清纯可爱，又纯又欲，就它背部的设计真的是挺性感的那一种。这条材质的话就是非常舒服的那种泳衣，去海边拍照的话，我推荐这样的爱心泳镜，再加上再加上一个泡泡制造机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是去海边，希望稍微的有一点小性感的话，我推荐这件。这件的话呢，就是更性感一点的那一种。这个的话呢，就要换一个发饰啦，这个不好看。我们还是选择这个，就是一卡上它，我就觉得我在海边一样。这件衣服最好看的设计呢，就是袖子非常的遮肉，同时呢，它的背部也非常的性感。就是这个丝带一系，我就觉得太好看了。它的胸这里的设计是蓬蓬的那一种。然后肚子这里呢又非常收腰，不过这一条有个缺点，它的材质是那种亮晶晶的感觉，不是泳衣的那种材质，而且稍微的有点硌身上的肉。这条太好看了，真的是太好看了。不过下一条更好看，就是这条，我真的是太喜欢这条了，它的颜色真的是无比好看。
哦，这种天空蓝、天空雾霾蓝。然后这个太阳花呢，就是买这个泳衣的时候他们送的。这一条呢，它的这里和腿这里呢都有小褶皱，然后就会显得你呢更瘦一点。因为它现在还是湿的，我在青岛的话一直穿这一条，我一回北京就马上给大家做分享。我要快点录完，然后把它给洗掉。你就配它这个送的这个就已经非常完美了。然后这一次其实我发现，连体的泳衣的话，其实是会更显瘦一点的，因为它把你的肚子嘛都遮掉了。我穿泳衣的话，我就是不太想露上面，然后呢不太想露肚子。这个的话就非常适合，因为我觉得泳衣一定要露一下背。综上所述，这一条呢是我最喜欢的一条。来，跟你们分享一下去海边的小技巧。如果你去海边的话呢，它其实没有地方去换衣服。然后我去青岛这一次的话，要40块钱换一下衣服，我觉得太贵了。你就直接在连体泳衣外面套上一条高腰的牛仔裤，再配上一个防晒服，看是不是超级好看？你就穿成这样，然后去海边之后呢，把外衣一脱，裤子一脱，就可以直接下海啦。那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了。我总算是在太阳落下去之前把这条视频给录完了，不然我的光线就会非常的诡异。我想再跟你们唠几句，我真的是非常非常喜欢大海，因为我是在云南长大的嘛，我们那里从小到大就只有山呀，就是那种东西，我就已经看腻了，我不想再看了。我就喜欢大海，我就想去看大海。去青岛我一个人大概是花了500-600，但是我买这些小衣服呀、小道具啊，买了很多，就不止500-600。我就是管不住我这双想买东西的手。那如果你们想看青岛攻略的话呢，记得在弹幕上扣1。如果这条视频的播放不错的话呢，我给大家再出一条青岛攻略吧。那我们下期见啦，拜拜。